不能回呀、这个业余厉鬼的男人是益州知府唐大人，近日来因为厉鬼惶恐不安，突然门口来了算命先生，一眼就看出了唐大人印堂发黑，被厉鬼缠身，这越发刺激了唐大人的神经。这时算命先生却是给出了办法。八台山风铃寺高僧本尘大师或许会有办哦。唐兄唐兄，此时一人急匆匆赶来，竟然也是一位知府岳大人，他也遇到了鬼魂，两人当下冷汗直冒心虚不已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他们看见的都是一个叫武良的鬼魂。身为聂司府的总捕头，武良查处贪吏，得罪地方官员无数，遭到地方官员陷害追杀。武良遇害后，以聂台大人为首的一伙贪官污吏暗自庆幸，从此可以高枕无忧，继续鱼肉百姓。然而武良虽死，武良的阴魂却时常出现在污吏们的身前保护，吓得参与陷害武良的一帮贪官污吏魂不守舍，寝食不安。为扫除武良阴魂的不休纠缠，唐胜和岳玉梅两位知府大人采信算命先生的建议，结伴前往八台山风铃寺求助于高僧本尘大师。时逢大师云游外出，唐岳两位大人被主持大师推荐到山下的客栈住宿，却在路途中遇到了同样来此的少阳知府周立。三人心怀鬼胎，结伴来到客栈。这客栈的老板不是别人，正是诀别朝廷行走江湖的御赐神捕铁飞花。想必诸位都没有见过铁飞花的这一面。太高兴了，你们是喝酒啊吃肉啊，还是住上房啊？我们这儿的食物是应有尽有，想怎么吃就怎么吃，要是嫌贵还可以便宜。不得不说客栈老板娘真的很贤明，所有做了老板娘的女人都很相似。在铁飞花的盛情邀请下，三人入住客栈，可没过多久又有客人来了，正是冰原道王册封知州水一来的。说来也怪，一度冷清的客栈前后不到两个时辰七位客人入住，这不庆阳知府康靖川陈朝禄也来了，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目的，那就是进香求佛行善积德，没有一个承认真正的原因是因为遭到武良阴魂的纠缠。其中的王册封隐隐感觉到不对，怎么会这么凑巧，所有陷害武良的人都来此了，难道有人故意为之？他们不愿说出真实的目的，铁飞花自然不去计较，楼上楼下的静心伺候。可表面平静的客栈其实早已被武良的阴魂所笼罩。入夜时分，月上枝头阴风乍起，第一个看见武良阴魂的就是知府唐胜。喂呀、紧接着便是岳玉母。两人都被吓到昏厥，王册封持剑而出，却是没有任何发现。老板娘，老板娘出来，老板娘你给我出来。鬼鬼救命啊，鬼鬼啊，鬼鬼。这所被冤魂笼罩的客栈来头不小，老板娘便是诀别朝廷行走江湖的神捕铁飞花。近日一向冷清的客栈先后来了七位朝廷命官，他们都是被名叫武良的厉鬼纠缠逃来此地拜佛救命的。可昨晚的遭遇实在是吓坏了众人，铁飞花也听闻了此事，慑于冤魂的威胁，铁飞花请诸位大人离开。但是王瑟峰却是怀疑起了铁飞花，认为事情过于凑巧，可能一切都是客栈搞的鬼。不过铁飞花的一番犀利言辞将他怼得七窍生烟，王瑟峰身为七人中唯一的武官，胆子大了不少，他第一个动了想要离去的心思。可就在他独自踏上返程时，厉鬼武良来了。这才更鬼纵使这王册封胆子不小，可还是被吓倒在地，最终被店小二扶了回来。他不断念叨着让众人离开，可这反而激起了周丽的怀疑，难道王册封是演戏让大家离开，自己独等本城大师吗？一番猜忌让几位大人内控不武，铁飞花再添了一把火，希望诸位离开，这反而让几人更不愿意了。在不断的猜疑中，意外再次来临，唐胜的屋内留下了渗人的鲜血。等岳玉梅打开房门，只看到了浑身鲜血倒地的唐胜。死人了，死人了，来人啊，唐大人死了，快来人啊。
可等到众人赶到，唐胜已经失去了踪影，墙上的血迹似乎还在映照着不祥的事实。诚惶诚恐的几位大人已经快被逼疯了，他们想到了报官，可害怕半路被厉鬼截胡，同时也担心官府查到事情的真相，最终决定以1200的代价让柳儿去附近的八台县报官。可柳儿刚走，一个像模像样的道长来到了客栈。有阴气。哎呦，道长啊，你可不能进我这客栈，我这客栈现在还闹鬼。我正是看到这里有阴气邪气才来的。几位大人抓到了救命，慌忙请求道长驱鬼。我死得重呢。客栈遭遇厉鬼，道长鼎力相助，没想到一番操作下来，道行不够，打不过厉鬼，只好留下符咒离去。眼看五娘所化厉鬼如此厉害，几位大人真是肝胆俱裂。此时柳儿也报官归来，可据他所说，八台县准备上报聂司府再派兵来此，这可急坏了几位大人。几人纷纷躲避到铁飞花的房间寻求庇护。就在此时，消息传来，周丽见鬼了。胆子本就小的他被吓到卧床不起，声称厉鬼五娘与他讲了条件。我虽然命绝人魂，但我心愿未了，你必须在菩萨面前写下你的罪状，拿到我的坟墓上轮回祭奠，我愿成你。夜晚王策峰和岳玉美同住一屋，结果第二天岳玉美竟然无故消失，这次真的是击溃了几位大人的心理防线，经历阴魂缠身，性命不保的极度惊恐，大人们开始听信铁飞花的建议，离开客栈自顾奔命，可就连这逃命的路程也被五娘的阴魂所笼罩。快回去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不妨信我，则杀你全家！救命啊！众大人在五娘阴魂的笼罩下吃苦不起，只有王策峰洞悉了其中的秘密。他在逃跑时发现了一处山洞，等摸进去才发现有人在此。铁捕头，这次多谢了。我既已退出官府，你还是叫我铁飞花吧。你虽然远离官场，但侠义精神还在，实在令人佩服。你过奖了，吴捕头。惩恶扬善是我的本分。来，我敬你。不客气。你是拿钱赎命呢，还是要我杀你灭口？原来五娘并没有死，所有与五娘有关的阴魂都是铁飞花一手操纵。消失的唐胜和岳玉美已经写下了罪状供述，可惜王策峰发现秘密为实，五娘的阴魂已经吓破了心中有鬼的贪念了。不管他怎么与诸位大人诉说，都没人肯相信他的言辞。诸位大人纷纷开始写下供状。其实这期间出了一点小小的插曲，铁飞花等人差点露馅。你不是很想见我吧？我是想见你。那你回头看看我呀。小兄弟，救救我，快救救我呀、直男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我，你这是啊？你们，我这。我的哥落线了。没关系，帮我把他收拾了。最终所有的大人都写下了供状，承认联合聂台大人追杀五娘。王策峰见大势已去，也只好认罪服诛。而胆小如鼠的周丽已然疯癫，铁飞花将罪状交由五娘，彻底了结了此案。世上本无鬼，心中有鬼自然心鬼难防。